男嘉宾小赵24岁，来自西安店长；女嘉宾小鱼22岁，来自吉林，活动策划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，欢迎两位哈。我看小片里说这次不哄了是吧？是的。为啥吵？为啥不哄了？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我们前一阵儿才从西藏那边旅游完回来啊。然后当时不是那边是高原，下来有高反，他全程身体也不太舒服，一直在照顾他。然后我自己也有一点，所以就是回到西安机场的时候特别累。当时我就拿着行李车推行李，他就非说是让我推着他走。我当时特别无奈，我就给他说你自己走吧，好不好？结果他一听这话，转身出了候机大厅，打了个车就走了。那车让坐你这么，其实就是想撒一下娇嘛，然后他就态度特别特别冷淡，然后我可能就比较生气，我就转身就走了。走了之后他也没哄我。哦。他以前就是都会哄我嘛，然后可能我知道我比较过分，然后我就给他发微信他也不回，打电话也不接，然后去他们店里找他，他对我态度就特别特别冷淡。哦。然后这种情况下跟我冷战了能有一个来月吧，我也不知道现在什么情况，所以今天你来这儿了。对。我猜你应该挺惯着他的。是的，那你惯就一直往下惯嘛，你干嘛惯到一半惯成公主了？你说你不是公主了，那哪行啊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次我当时回来，我确实也很不舒服，当时我越想也越生气。你也别这么给我解释了，评价一下你女朋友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她吧，特别爱玩。爱玩没什么呀，年轻人都爱玩啊。她太爱玩了，特别爱打麻将，每天下班就去打。爱玩麻将，还爱玩什么呀？电脑游戏。她什么时候打呀？她基本就是麻将游戏，麻将游戏。说游戏的话，一个是这个，还有一次我们当时也是我们店里面淡季的时候，我就说是寻思着跟他出去玩，本来说好了都，结果他临出发前突然就告诉我说他有一朋友。闹分手，拉黑我，然后呢？完了，还有一次，我当时牙不舒服，去医院拔智齿，叫他跟我一起。当时跟医生预约的是2:30，然后我到的比较早，看他还没来，我寻思我帮他买杯奶茶去。一来一回也就没10分钟的时间，回来之后我发现他已经在医院大厅里了。他那时候特别生气的跟我吵，我当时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一看手机就是他给我打的，能有10来个未接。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我可能给你买奶茶，可能路上没听见，他就开始就在医院大厅就开始跟我吵，然后因为当时预约的时间也到了，医生就叫我进去了，我说那你稍微等一会儿，等我拔完咱们出来再说。结果就是拔完牙出来，他人又不见了，我当时包还在他那儿，他就直接把我包就扔到医院走廊那凳子上。我那天上着班，他给我打一个电话说他不舒服，然后我就请假过来陪他，然后我过来我就找不着他，特别着急，然后就不停打电话嘛，他也不接，我当时真的挺生气的，然后我就把他的东西都扔在桌子上，我就转身走了嘛。这事儿之后谁哄谁？我哄了他，他不光是说是外人面前，在我家里人面前有时候也挺不过我面子的。家里人什么人？就是我父母。我都见过父母了。对，就是在我家里面有一次吃饭，他当时眼睛里面有个小结石，做完手术之后眼睛包着纱布去我家了。我妈也是好心给他提了一嘴，就说是让他以后少涂点指甲油。
说是指甲是排毒的，涂指甲油的话肝脏排毒不好就容易得结石。嗯，他就直接怼了我妈，就说阿姨你以后少看点那种电视广告，那都是骗你们买保健品的。这句话当时一说出来，我妈当时愣了一下，我跟我爸就赶紧就是打圆场往过圆。阿姨说排毒的问题，我就是觉得她可能平常经常看电视啊，然后保健品总跟她说这个，我没有说是想顶撞阿姨，然后也没有说是想嘲笑她的意思啊。说完之后呢？说完之后就是愣了一下，基本上吃完看了会电视，大家就走了。然后走了之后出门，她就开始跟我闹，她说那你怎么都不帮我说话，怎么样？就在我们家院子又开始吵，然后吵完又转身走了，又把我拉黑了。就这有什么好吵的呢？事儿不都过了吗？我就是觉得他当时没有帮我说话。那要怎么跟你说呢？要说什么呢？当时气氛也挺尴尬的，然后他也不帮我往下接，或者是怎么接呀？你教我接一句。我后来也知道错了，然后我也道歉，就是到后面就是家务活什么在他家都是我干的。那我觉得他至少要帮我说一句吧。我反正觉得我没有啥错。谈两年是不是？对，这两年是不是都是分分合合的？他闹分手那种，也就是哄个半天一半天的那种啊。不是说是分开，但每次都是你主动是吧？对，一直。那你这次为什么不主动哄人家？可能也是积攒时间长了。说白了就是哄烦了，是不是？也不是烦了，不烦，真不是烦了，就是累了。他越来越，他一点都不知道改也，就是哄一次他过分一点，哄一次他过分一点。那改什么呢？就是他。你觉得过分，你可以跟他说呀。你干嘛哄啊？说了那，当。不可能当面说啊，他一有什么事情为什么不能当面说？当面说就开始吵，错了。当面一说就开始吵。我其实觉得我没有什么错呀。没错，你来这儿干嘛？就是因为我不知道他这一个月为啥要对我冷战嘛。我觉得他，所以你还觉得他有问题呢，是吧？我觉得真的变了挺多的。你今天为什么来啊？就今天为什么来这儿呢？咱们也好了两年了。就我感觉你，我一直对你好，一直这样对你，你一点都不知道珍惜啊！你只是越来越变本加厉，我真的感觉挺累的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觉得无助了是吧？是的。我问问啊，你们这两年多家长也见了是吧？对。也就是说对未来是有考虑和打算的是吗？是的。你跟他求过婚吗？求过。出去玩基本上每到一个地方我都会跟他求婚。你这次去西藏求了吗？求了。去西藏在不少景点也求了，因为西藏那边。那你这老求也不行啊。因为这个求婚说白了不是那种特别正式的那种求婚，也就是只是想留一些东西。留啥？就是你是拍了还是什么呀？对，有拍下来的视频。还有是带来了吗？有，来看看看看怎么求的。今天6月23号，对这个雅鲁藏布江和那个不知名的雪山今天6月25号，在巴松措，面对着这个神圣的湖和这个不知名但是又很漂亮的雪山，啊，我呢第二次给我的小仙女雕玉求婚，好吧，嫁给我。6月27号，在这个文成公园会场，背靠着达拉宫，给我的小仙女雕玉求婚。没听见，嫁给我好不好？好。现在向我的小公主求婚，来帮我答应。小月，嫁给我好吗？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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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！这是闹什么呢？这不是你妈，这闹什么呢？我有点晕。来，男生问问你的态度吧。你今天是不是想来分手的？不是。说实话，是不是有点受不了了？是有点受不了。是不是想跑？是，就是两年多了，哄哄哄，觉得老也哄不好，等于这次去西藏，人又累，对吧？对。然后事儿又多了一些，就总爆发了，是不是这意思？是的。你不觉得低头低的委屈吗，姑娘？我真的挺委屈的。委屈你来这儿干嘛？说别搭理他不就完了吗？为什么还经常跟他纠缠呀？舍不得吗？舍不得啥呀？就是想跟他好好在一起嘛。这没看出来你想好好在一起啊？跟网友在一起啊，多好啊，还要骗人。我不敢说嘛。为啥不敢说？两个人谈恋爱连这个都不敢说，那就分手吗？就是因为他总管我。你跟我说你留恋他什么呀？
惯着我脾气不好什么的，他都比较包容我嘛。行，听明白了。所以呢，女生今天说白了是想通过老师的帮助，让你男朋友意识到你男朋友也有错误，然后回来，是这意思吧？不是，我也有想给他道歉的，我后面也有改正自己的脾气，可是就是他回来之后这一个月，我去给他道歉也好，然后我就是一直在给他发信息打电话也好，他就不理我，然后就一直在冷战，关键是冷战就冷战，他不跟你说分手，也不跟你说不分手。所以你今天要来个痛快的是吧？就肯定是不希望分啊，但是我觉得他至少给我一个态度呀。行吧，接下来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。小赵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问一下，你大概这两年当中一共是求？想过啊，你凭什么要让别人容忍你的坏脾气呢？说实话，我们看似这一次次求婚是这个男孩子喜欢你，他叫你小公主小仙女，我告诉你，他真的没有那么把你当做你想象中的那样重要的小公主捧在手心里，他也不过是在作秀啊。他这么多次的求婚，那就是在闹着玩吗？他如果真想娶你，不是这个状态。但是问题的核心，姑娘，在你。你不仅仅说是任性小公主，我整体感觉，如果我是你的家人的话，我觉得你不够自重。哪有一个女孩子天天打麻将不务正业，跑到一个陌生的城市去见一大堆网友，还骗自己的男朋友？你真出了事儿，谁管你啊？如果我们想要拥有一份美好的感情，先审视自己够不够美好。如果我们不够美好，有什么资格要求别人给我们美好的爱情呢？好，谢谢杨老师。来，山大老师。女生说自己脾气不好，我觉得你不是脾气不好，是你根本没把这个男生放在眼里，你压根没把他当回事儿。第二点，我觉得在恋爱当中的情侣也一定要有边界感这样的一个词的概念。什么叫边界感？就是不做越界的事情。我们有一个条框把我们这一对情侣约束在一起。女生做了很多越界的事情，在我看来，在男朋友眼里也是越界的事情，但是你为什么不感觉到这个事情是越界而且不对的呢？是因为你不知道你的边界在哪儿。评判边界最好的一个方式是什么？看你做的这件事有没有伤害到对方。如果这件事情有伤害到对方的心，那这件事在你们恋爱当中，在你的恋爱过程就是越界的事情。而且不要谈着恋爱还要享受
单身的自由，没有十全十美的事情，真正认识到自己的问题在哪里。谢谢。好，谢谢山大老师。来，蒲老师，你手上那个镯子戴了多久？2-3年吧，差不多。谁送给你的？我妈妈。磕了碰了吗？没有。戴的时候挺爱惜的，是吗？那如果你能对他像对那个镯子一样，那是不是对他来说感受就会好一些？你看中那样东西，你自然而然会爱护它，因为它意义重大。你要是觉得那个镯子没什么，也是一直我在哄你，一直我在惯着你，但是这次我真的感觉特别的累，你真的让我感觉不到你在珍惜我们这段感情。我现在我可能真的觉得特别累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真的挺对不起的，
我以前可能特别任性，然后一直都在，就是一直让你包容我。然后我今天来了这儿之前录了一段视频，然后一直就挺想放给你看看的。我知道错了，你还能好好跟我在一起吗？你也录视频了？嗯。哎呀，我看什么视频啊？其实我们吵了很多次架，然后我也知道我平常可能确实比较爱玩，然后小脾气比较多，然后总欺负你。嗯，其实走到今天这一步，我内心还是挺难过的。但是这些小脾气我以后会尽量改的，改不掉也希望你多多能包容我一下。然后我其实来到这儿就有一句话特别想问你，我特别想好好的跟你在一起，你还愿意娶我吗？我也就想在这个节目上特别正式的问你一句，就是你想好了再回答，你愿意娶我吗？回，我让你说这些话已经违规了啊！就撞门来了，你们要都回来，你们再说嘛，不回来也就算了嘛，来回去吧，小伙子。来，请官开门。我怎么觉得男生那个脸的肌肉都抽抽了？你吓着了是吗？不知道是。不，这婚纱谁给你的？不是我们给你准备的吧？你自己整的是吧？嗯。不是。哎，我这么多次了，都是他给我求婚嘛，然后我就今天也是想挽留他，然后也是特别想正式的跟他求一次婚。我们家闺女不会这样的，我放心，我们家闺女一定不会这样的，就穿个婚纱向男人求婚，不会的。你接受吗？你去啊，求啊。啊。行，别。来。好。我跟你求，行了。要说完吗？就是我可能确实是以前我不对，然后伤害你挺多的，我也知道，然后以后我会慢慢改正的。我今天真的就特别认真地问你一句，我想错了，我想嫁给你，你愿意娶我吗？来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来，他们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就是只要你知道这些问题了，你要愿意改正的话，还是我来跟你求婚，好吧？当然这次是一个比较正式的，我也不愿意再像之前那样闹着玩着求了，好吗？嫁给我好吗？来来来，亮灯吧。啊，谢谢主持人。幸亏